恭送那个济公活佛真经2遍，跟弥勒救苦真经1遍吗？好的，感谢慈悲。我对前贤后学教众诗曲。这后学这边，济世群生造3000，公正无私可达天。佛用真经传万世，佛法无边化大千。真经运运出，灾消解除大道尊。修身化世立功勋，88圣贤记，佛圣先真发慈悲。德泽群生得光辉，东来紫气展，普渡三朝开妙玄。应声下凡施天然，中途有缘分，继往开来万八春。白杨逢运道现存，青铜运极隐，阳光普照道德扬。万邦咸养运大同，家家佛光照。灵山如来净观照，无私指点路一条。千经万典有，未闻真经说因由。有缘名师会相求，开泰白杨运。佛经说破朦胧云，善日与子离苦轮。开泰白26十手衣，武器朝元一骑飞。莲花座上会丹池，尊者本罗汉。丈六金身照世间，济人行事波依安。心明善男女，经文悟透莫迟疑。受师点化脱苦枝，学至中庸病。星辰把经奉佛名，一切灾殃化作尘。道大为天大，至尊至贵点灵台。应运开泰万象财，善智慧朗朗。立身行道内外功，理政事民天下通。古今谁无错，过误但改路善科。科成过后苦海逃，士农及工谷，自心常念福德高。阖家平安万事和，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。奉行真经脱苦轮，星辰前拜诵。消灾解厄离苦障，逢凶化吉定真祥。潮汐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颠。万病解却孽不缠，念经心头正。驱邪除秽是安宁，福禄前缘亨利增。诵此活佛经，福慧双增长。诵此活佛经，子孙得安宁。诵念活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步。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。若为父母念，父母得长寿；若为亡化念，亡灵得超生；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愈。安全。全家老幼同声念，老幼保安康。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：济公活佛大慈悲，为救96众园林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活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不诵此经，奉上神桌，确保耳却，除邪魔永消灭。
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福无边，老幼康康寿年年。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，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，十叩首，一叩，再叩，三叩，四叩，五叩，六叩，七叩，八叩，九叩，十叩首。恭诵济公活佛救世真经第2遍。济世群生造3000，公正无私可达天。佛用真经传万世，佛法无边化大千。真经运运出，灾消杰出大道尊。修身化世立功勋，88圣贤记，佛圣先真发慈悲。德泽群生得光辉，东来紫气展，普渡三才开妙玄。应生下凡施天然，中途有缘分，继往开来万八村。白杨逢运到现村，青红运极隐，阳光普照道德阳。万邦咸养运大同，家家佛光照。灵山如来净观照，无私指点路一条。千经万典有，未闻真经说因由。有缘名师会相求，开泰白杨运。佛经说破朦胧云，汉字与子离苦轮。26十手一，武器朝元记一骑飞。莲花座上会丹池，尊者本罗汉。丈六金身照世间，济人行事博一安。心明善男女，经文悟透莫迟疑。受师点化脱苦枝，学至中庸病。心诚把经奉佛名，一切灾殃化作尘。道大为天大，至尊至贵点灵台。应运开泰万象财，善智慧朗朗。毕生行道内外功，理正市民天下通。古今谁无错？过误但改入善科。科成过后苦海淘，士农及公谷。自心常念福德高，阖家平安万事和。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。奉行真经脱苦轮，心诚前拜诵。消灾解厄离苦障，逢凶化吉定真祥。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颠。万病解却孽不残，念经心头正。虚学除秽世安宁，福禄前缘亨利增。诵此活佛经，福慧双增长。诵此活佛经，子孙得安宁。诵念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步。诵得真经文，万事化为吉。若为父母念，父母得长寿。若为亡化念，亡灵得超生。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愈。全家老幼同声念，老幼保安康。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：济公活佛大慈悲，
为救96众园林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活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不诵此经，奉上神桌，确保耳穴邪魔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，功德福量福无边，老幼康安寿年延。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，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时叩首，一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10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若在中原山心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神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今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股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稳圆古刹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桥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朝生。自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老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车起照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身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痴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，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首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
弟子李国瑞。弟子是赵长明。信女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愿将以上诵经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回地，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回先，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回子女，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，恳恳叩叩请请辞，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弥勒祖祖师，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南海古佛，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世界世和平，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国泰民安，国泰民安，自所自导，自所自导，治所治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圣昭格慈采纳，昭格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点完诗领人各位千贤，同学今天学习导读到这边，谢谢各位慈悲感恩，晚安。喂，诗婷讲师，晚上那个沈荣